晚上陪我去 KTV。 什么？哎呀，在郑大呀 KTV， 而且听说今天还有很多美女呢。嗯，好啊。哎呦，那还不快起来，快点快点。行行。你哦，时间吗？还有多久才到？拜拜。到了啦。是我们的叶子啊。对啊，现在的君君呢是主持人，大家玩得开心哦。现在我们先来自我介绍一下吧，我叫叶子 ，S 大学小小老师。什么？你是 S 大的？怎么啦？我也是。叶子好像跟你是教练。好巧，好相谈，对吧？好羡慕啊，都是一个大学的，像我也是大学的。那我们继续自我介绍，跳过一段。现在是OK 的，这是我兄弟阿森，这个你啊，不认真哦，要说错什么？不要不要，我们叫大大，来自 S 大学校的。刚刚 M 大，我一栋来自 H 大，然后我说我是新人，相信是吧？可以叫我山，我是来自 S 大的。现在请问回答哦，我只要谁就回答。几岁是很少上这女孩子的？说，是去中文社几岁？我还在呀，你信吗？你？我没有就是。哦。班会全在举手。那同样不哥回头看看。哇哇哇！然后又是想上这个他吗？这比较容易看得出来，但是不跟他说什么话。是的，是的，人家上市又来了，是不是 S 啊？可以跟我做朋友啊？可以当我神经病的呀？我就是这样认识子涵的呀，胆子大一点嘛。你不懂学校规矩啊？继续问问你呀。都谈过几个呀？我谈过两个，然后都是十人，然后最后嘛都跟男人跑掉了。不能追击啊！那是不是什么女生都这么？哎呀，你怎么说的像是这个人啊？我觉得还是感觉最重要吧。好了好了，认识场场景，玩玩玩玩游戏，互相打听哦。哎呀，好啊。快点！哦。